哇，这个是这个斗彩的。哇，这个斗彩都拍卖都上亿的嘞。这个我可能看到是假的。哦，你看到是假的？你觉得是假的吗？为什么呢？这个大明成化年这个斗彩鸡缸杯啊，我们的斗彩盖罐。斗彩盖罐。盖罐了啊，这个也是用玉跟人家交换来的。哦，就是最。那你觉得它可能不是真的，你还跟他换？就是买来学习的，换来学习。换来学习。斗彩的特色是，大哥，斗彩的特色是什么？斗彩就是比较艳丽啊。哦，比较艳丽。对。严格的讲，斗彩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它青花在右下，青花右下，然后右上五彩。那五彩不是真的五彩哦，在过去这个听不懂哎，什么右上右下？右下就是青花，左上左下嘞。这个右的下面是青花，右的下面这个亮亮的就是右，然后蓝色的在下面叫右下。青花在右下，其他的颜色在右上。对，那这就是五彩。那我问一下，你拿什么跟人家换？玉呀。什么玉嘛？就是以前那是我刚开始玩就是玩古玉。拿古玉给他也喜欢古玉，那我们就说他也是家里有这样东西，那他说忽然间说，那我们来交换一下可以吗？我说当然可以啊，怎么不可以？当初的那个古玉买多少钱？2万多块啊。好，这样我们知道拿2万多块的古玉换的斗彩罐，他自己觉得不是真的。但如果是真的话，我刚刚为什么问你会不会再换回来？我就怕，万一等会建出来上亿，他说，哎。对，我们那个可不可以换回来？那事情就大条了。可能是不可能的事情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没有付买回的，对，不能付买回。好，我们来见价，请见价。500元。买2万块的高古玉跟人家换500块的，没有关系，没有，他的心态对，就是当一个学习的教材，当做一个教材。但是因为我们看很多收藏的人呢，买到这个五彩或斗彩啊，都会有一个想象空间。大明成化这个是一个天字款，这也是斗彩吗？这是斗彩，这个就上亿的，这个是博物馆级的。天字款是它在下面就是大明成化写个天，叫天字款。好，来再看下一张。大明这是故宫收藏品，它这个大这个字呢，你看跟刚刚写的是完全不一样。那个大呢，尤其是看上面那一点是要有一点点圆，然后凸出去的。好，那个大就不是这样写法。所以我们只要看到这个款，就大概知道说这个东西你不用碰了，就找大那个凸起来那个字。可不可以比一下？可以来。不比一下真的不知道，我们请导播 Q 近一点哈。你看这个大，他故意一点用力，这个头，他这个是一点点下来。然后他这个，他会不会写的人，因为他这都手工写的人那天刚好没困把杜姑对吧？那就是因为现代人才会杜姑，以前做这个是官窑的，他不敢杜姑啊。这个都是每一个字都写出来要人头的，所以他写出来的。每一次写的都会一样的水准，一样品质吗？基本上这个大一定要这个头上去一定是要这样的一个特点，这是当时的一个规定，而且这个写人是专门负责写这个字的，有一个官在做这件事情。他不是随便人可以去写。他的大一定要有点弯弯的，然后有点像圆的下来。头这个地方有点圆，可是不能要过上去，不能够像这样。它这个是毛笔的写法，让一捺下来。过上去哦。有一点点上去。这个也是看不懂。还有没有更简单一点的？更简单就是说，它这件东西呢，你可以这样拿就知道说，它为什么我们讲它是灌浆的？因为如果是拉胚的话，下重上轻，那你这件看是一样厚薄。这样摸你可以摸得出来吗？一样的厚薄。通常有一个拉胚的东西，它下面会重，因为它是这样拉上来。那灌浆就是这个从圈足到颈全部是一样，这就是灌浆的。那这个可能比较简单一点，我来摸一下。你摸起来是厚薄一样。对，这比较简单，对。这个比较简单。对。终于教了一个我们比较简单的。因为成化的东西太多人喜欢了，然后很喜欢买，然后我觉得几率不高啦。买对几率不高。好，来这个物件呢，谢大哥，
这个叫羽人貔貅啦，这神兽。神兽，然后就是在商周的时候，这是一个旅人，是不是？羽毛的羽。羽人。羽人就是仙人啦。仙人。哦，仙人叫羽人。羽人就是说他得道以后，他是骑着这个神兽。他是骑着貔貅吗？貔貅就是神兽。这也是跟朋友交换的吗？这个跟朋友的爸爸，他大陆刚开放的时候，他就过去买的。这个以前很多人买都十几万在买。我当初买是买20万买的。哦，你跟他爸爸买吗？对，20万买的。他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材质？玉石，哦，很重啊。对。那这个本身呢，它因为有一些我们讲受罄的一个迹象，所以呢，它玉人啊脸部啊已经刻出来的纹路啊有一点受损。羽人的脸。对。然后这个这个是出土的吗？大哥，你认为这是出土的吗？不是出土的。你怎么认为它出土？来分享一下。因为它有这个罄啊，哈，罄在哪里？它包括它玉里面的所有这个罄啊，哈，这都是罄的哈。这些都是罄。还有它那个包浆哈，还有它的雕工跟它的皮壳，这些都是可以证明，就是说古代的东西啊。以前我也不知道，我玩很久还不知道。所以我有一天我就开窗了哈，我说你看，接着要接讲这句。你看，它是神兽，它有个走路的声音啊，有没有？就像人家走路的声音这样子。所以这些古人的他智慧很高啊。等一下，你说神兽有走路的声音，可是你手在弄它，它不平啊，什么？它走路不是，他故意把它雕成这样子。他故意把它雕得不平，然后你弄它之后，它就。那个比较空荡的这个桌子啊，声音会很大声啊，很有意思。所以大哥突然发现，买大概20万。对啊，朋友的爸爸。好，我们来见价。请见价。2万块。2万块。老师，听一下。你这样给2万块，你对吗？人家神兽走路的声音都有了哦。重点是有2个哈。我们一般看所谓的出土物，他刚讲了皮革或包浆哈，这其实是做出来的，用化学的东西去处理它这一块玉，而造成的腐蚀。这个刀工的刻刀啊，这个尖锐的地方啊，你看这个上面，它如果这个是有包浆或腐蚀，它这个线条一定会有东西在上面。不会是这么干干净净利落的，甚至他羽人身上的衣服的，他这个故意做成这种像裙摆的这种纹路啊，也是非常非常尖锐的。所以这个情况就表示说，它一定不是老件，而且也没有入过土，是用外面用化学药剂把它腐蚀造成的。我们看一个图片就比较好说明。这件是故宫收藏的。这件是故宫。对，你可以看出它所谓的刚刚讲到沁色，它这个整个沁色它是非常有渐层的，这是白玉，它身上的沁色，我们来比较这里的同样。你看它的羽纹羽毛的这个概念，它这个上面还有很多的所谓的粗的线条在上头。等一下，大哥蛮重的，你自己拿好不好？好，来换你来。来。哎，卡赫比较一下哈。我们讲沁色这个它眼睛上面这个沁色，这个沁色它是有深有浅，慢慢进去的。那怎么看呢？你看眼睛的部分，如果是它沁色的话，它这个凹槽地方，它一定是慢慢有颜色，这个是没有的。眼睛转过来给，不是你看观众看见。你看有没有？这个地方有，里面没有，那是不可能的。这最简单会沁进去。对，它不可能只有眼球。凹槽的地方会沁进去。对，它不会只有一个上面有而已。那你注意看，这个是都全部的。就是比较深的地方。对，因为它是整个进去嘛，它不会只有表象嘛。那因为做假的人，他可能没办法做到这么的深入。魔鬼藏在细节里。照片，这个叫照片这不是照片啊，这个是实际的片。好，来大哥，那这个物件呢？这个是龙泉窑，也是用玉跟人家换来的，就是这2件同时换的。那你拿一个古玉跟人家换得上？对。那古玉当初买多少钱？这个比较便宜啊，那个大概几千块钱的。几千块的古玉跟人家换，龙泉窑，所以几千块的古玉跟人家换的。
心理压力不要太大了哈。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反正买来学习的，换来学习的。搞笔友，好，我们来见一下。老师请进。哇，你这这水物件吼，哇，弄这水。我就是败家女，这一颗3000，妹妹帮你设计，对，妹妹跟你一起拜。漂亮。心理压力不要太大了哈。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，反正买来学习的，换来学习的，搞笔友。好，我们来见一下。老师请进。3000块，所以是贼光闪闪，不是古物如新。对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它是因为它这个所有的，我们一般讲龙泉窑有画花刻花，那这个它是用一个刻花的方式，所以它摸起来有弧度。有没有？有，不是有凹凸啦。对，它刻以后，然后再上釉。那但这个刻的那个线条非常呆滞，啊，完全不流畅。啊，怎么看呢？你看这个花朵、花瓣，它就是一块一块的，啊，没有一个摇摇生风的那种效果。那再来就是看它的圈足，哈，它的圈足呢，其实它是故意做一个露胎，哈。龙泉窑的这个颜色呢是比较属于紫金釉加上一点火石红这种概念。那这个是完全新的东西啊，如果旧的这个颜色不会这么的亮，好，还有基釉啊，那所以这些东西当做如果你帮它插花或什么都也还不错，因为它还算是拉胚的啦，哈，啊，这个是拉胚上去。因为研究了大概有2年的时间哦，我才晓得是什么，拿一个窑口，大概是仿品哦。